当年无论是在家里或者是在社会，都没有机会听到祖国这么一个名词。所以的话呢，我们的爱国主义教育它不仅仅是一种文化中国的概念，更重要的是当代中国。但是我们绝不停留在传统文化里面，必须要把当代的国情教育要把它给突出。